最近大家在讲说，要带老年人去打那个肺炎的疫苗，很常在听嘛哈，75岁以上现在全国是免费，台北市是降到65岁。为什么会讲？其实肺炎可以你去看哦，肺炎现在在10大死亡率里面，大家说第1名是癌症，第2名什么心血管，第3名就是肺炎哦。对，其实肺炎的死亡率是不像你想象中那么低，肺炎的死亡率是非常非常高的。一开始肺炎的时候，大家都觉得什么？大家都觉得自己是感冒嘛，根本觉得不怎么样。我们在那个其实前9就有一个案例哦，他才40几岁就因为这个毛病就死掉了。哇，他真的很可惜，他40几岁的那个中年人，他就是一直工作嘛，然后就开始有一点天气变化，可能有点感冒嘛，哈，他开始觉得你一开始感冒你会怎样？买感冒糖浆来喝啊，对啊，不过就这样就已经算不错，大部分可能喝热水也不理他嘛，他得持续咳嗽咳了2个礼拜，他也没有去看医生，因为他觉得工作很忙，现在请假又不好请，他就觉得没关系，就是你是没有怎么样嘛。他后来为什么决定去到急诊室？是因为那天他发高烧，到39.5度。实在是很烧，然后太太看到那边已经人好像快烧掉一样，就带他去急诊室，就照个 X 光，发现真的是右边的那个浸润性的肺炎。然后那边的医生就跟他讲说啊，你可能是一开始的时候可能是病毒感染，可能你也没有照顾好自己，后来慢慢衍生成细菌感染，是肺炎。刚开始急诊室医生也不觉得他有多严重，因为看他的年纪，他也没有糖尿病，肾脏功能也都还好，觉得那可能就是太累，你可能住院打抗生素应该会好，收上去，第3天。整个呼吸就衰竭掉，就插管，在加护病房的第6天就开始洗肾，所以呢，撑了2个礼拜就死掉。当时我们就觉得很奇怪，一个怎么年轻人就免疫力那么差？我们那时候还有人怀疑他有艾滋病，也有帮他验过，也都没有。后来才发现真的是因为他在住在加护病房的时候，护士小姐常常需要帮他贴一些东西嘛，才发现这边有个刀疤。这个人20年前开过脾脏，他把脾脏摘掉了，但是他没有去打那个肺炎的疫苗。因为你知道吗？脾脏摘掉的人因为肺炎感染的细菌最常见是肺炎链球菌。脾脏摘掉的人，你天生对肺炎链球菌的那个免疫力就会下降，因为人体要产生对肺炎链球菌的那个免疫力，需要脾脏的帮忙。所以摘掉脾脏，我们都会建议你去打肺炎链球菌的疫苗。脾脏为什么可以摘掉啊？脾脏可能是受伤，他之前是受伤，他是受伤，车祸撞到就摘掉了。大部分人拿掉是没有事，但是就是对一些免疫的参与会有点问题，所以脾脏拿掉的人要打一些疫苗，特别的疫苗，因为有一些东西有一些治疗是我们自己特制的。比如说有一些东西每个医生不一样，他喜欢这个药加这 A 药加 B 药，然后比例会不一样。可是大家会有一些自己的习惯性用法。你习惯之后，然后你跟那个，因为有些我们常常会有固定的护士在跟我们嘛，久而久之，我们就会自己把我们这个习惯性用法取一个名字。像我之前就有处理过那个，因为我们常会处理那个血路肿的病人嘛，有些人他受伤之后，他体质很差，他隔2年之后，他可能就长了一大块出来，那块会很痒很痛嘛，有人会想要处理。可是如果这种病人，你再去给他开刀的时候，开完之后通常还会再长出来，很难处理嘛。所以我们一般来讲就会去打类固醇。那时候我在刚开始当主治医师的时候，就有个病人，他这边就肿一大块。可是那你知道吗？那个血体肿通常都硬邦邦的，硬邦邦的，所以你针推进去再打的时候，其实他也蛮痛的。所以我前几次帮他打，我就直接拿类固醇就直接抽就帮他打。他每次打都很痛，可是为了要漂亮，为了要让他软掉，所以他还是忍痛每个月来打。后来打了第2次，我就觉得不大对，然后我就问那些比较前辈们，我就说，那你们打病人都不会哀叫？他说我们都有加一点局部麻醉。我想说，对我也来加一点局部麻醉在里面就好了。所以他第3次来打的时候，我就给他加一点局部麻醉在里面，就帮他打。因为打了第3次，因为有效果嘛，所以他还蛮信任我的。他这次打这个不大会痛，他说，你这次打不大会痛，你是有加其他药的，是不是？我就说对啊，我加了安非他命，你很爽啊。他就说对，不错，这个不错。后来我就觉得，我就因为我们有时候医学的进步是我们自己的，就是靠我们的经验慢慢在成长。我就觉得说，奇怪，我这样打好像颇受病人好评，所以我以后都跟病人我都要照这个方式。然后呢，因为那个护士跟了我很久嘛，我就说，以后我说帮我泡一支安非他命，你就这样泡，这比例就这样泡，我的病人我都要这样打。就后来有一次就闹了一个笑话，前几个月另外一个病人来找我，他也是血足肿，说要问我怎么办。我就说我可以帮你打一些针让它软化掉，试试看。但是因为那个药我们现场没有，所以我们是要给他一个药单，然后让他去楼下领所以我就说我等一下帮你打个针应该有机会变得好。然后我就把那个药单拿给病人，病人要下去的时候，我就跟小姐讲说，等一下一样帮我泡一支安非他命。好，因为那天病人很忙嘛，我就忘掉这件事情。因为一般来讲，病人领完药之后大概20分钟会上来，上来之后他就会敲门嘛，敲门进来之后我就要帮他打针嘛，因为我们才拿到药嘛。我就一直看，因为他病人其实10点多来我看到12点半1点的时候。没等结束了，我才想起来说，奇怪，那个病人怎么到现在还没有回来？我不是我在想到这个病人，因为我要关档，还想到说，这个病人我不是看完了吗？不是叫他去领药吗？我都忘记这件事情了。他说，谁那个病人怎么没有那个？你帮你打电话去药局问一下，他是不是没有找到？不知道去买药？他打电话去药局，他说那个病人药已经领走了。
我说奇怪，那病人好奇怪，因为一般来讲说你可能不打，你拿了单子可能就走掉了嘛，对，药又领了，然后人不见了，我就说去找一下，那个护士小姐就走出去，就看到病人拿着药在坐在那个最后面，然后那个小姐就跟他说，刚才不是跟你说你药领了吗？说领了，他说那你这边干嘛？我们不是跟你说药拿回来的时候要敲个门嘛，我们就赶快帮你打嘛，你怎么等到现在就没来跟我们讲？那我们不好，那边等了多小时？他说没有，我还在考虑要不要打安非他命。他以为这是治疗。这个为什么这个叫没有，那时候我只是那个病人开玩笑，因为他打他觉得很舒服，他就说，你这次怎么调打的好像没有前2次这么痛？我说对啊，因为我加了安非他命很舒服哦。对，我们久了之后，我就把这个我自己的这个配方，可是一般人会讲我感觉怕抹灰啦，对，应该是这种。对，因为以前有一阵子安非他命比较流行啊，那一阵子路了哈，所以万一你的父母亲住院的时候，其实大部分照顾的不是儿女啊，大部分照顾的都是外劳。那外劳如果来好几年哦，语言很通，那个其实都还好，就怕那种刚来又没有很久的嘛，语言又要通不通的，其实有时候我们很难沟通啊。其实之前就有个阿伯哦，他是腹膜穿孔来开刀的病人，70几岁，他开完刀之后，其实我只看过他儿子2次。第一次就是来开刀的时候签同意书那一次，第二次就是他要出院的那一天，然后中间都没有看过，中间都是那个外劳。其实平常我们跟他讲话，我也没什么在跟他讲，我都直接跟护士小姐要怎么做，我也不晓得护士小姐怎么跟外劳沟通，就不知道。就最后一天他儿子要来帮他爸爸办出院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你就问我说要注意什么，因为他平常也没听到嘛。我就想说你这个回去吃东西都正常，唯一要注意就是伤口暂时要不要碰到水。好，他就跟那个外劳讲说不要碰到水，有没有听到？医生有交代哦。然后那个外劳还点点头，知道，老板知道。就回去之后1个礼拜回诊嘛，回诊之后我就想，那病人一进来，我就闻到一股那种汗臭味，因为那时候是7月，然后那个阿北他整个人就看起来就像黑脏脏的。那时候他儿子有来，回诊的时候他儿子有来，有带人外劳来。然后其实一开始的时候不想讲，你知道吗？只是就忍住嘛，大家就会把那个把气闭住嘛，对不对？你也不好意思说我病人你好脏，你怎么有味道？你就觉得有点怪怪，你也不好意思讲嘛。后来是真的很臭，连护士小姐都有点受不了，护士小姐直接跟那个阿公讲，公你都没有洗澡哦，哎呀，你怎么那个身体这样不干净，这样子伤口也不好啊。护士小姐一讲的时候，儿子也说，对啊，那个谁你怎么都没有帮我爸爸洗澡，就跟他外劳这样讲啊。然后外劳才说。你不是说不能碰到水吗？因为他其实回家只有外劳跟他住而已，他儿子都没有跟他住。我们讲的是伤口不能碰到水，他听到是阿公都不能碰到水。对，所以他说他等这几天那个外劳其实很认真，他连阿公在喝水给未来喝水都很小心，因为他怕他溅出来就碰到水。阿公那1个礼拜真的是滴水不沾，上厕所也没洗手，什么都没有。1个礼拜那味道就很重。我们有遇过一个病人，他是长期月经都很多血嘛。结果他到37岁的时候，他就心脏衰竭了。为什么？因为你长期在贫血的时候，因为我们人每个器官需要的那个氧气量、需要的能量量是固定的嘛，我就知道这么多嘛。当你贫血的时候，血红素携带氧气不够的时候，我只能增加我的心脏的输出量而已。那你长期短期之内你都不会怎样，而且你会觉得好像没事，因为你自己可以负荷它，就是觉得你血红素只有6，人家是12，你心脏就多做工嘛。做工之后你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可是你知道吗？长期这10几20年下来，你心脏比人家多做10几20年的工，就衰竭掉了。之前有一个大概20几岁的那个年轻女性她来我门诊的时候，她本来她是我的乳房的老病患了，因为她长一个纤维囊肿，她就常常来追踪嘛。她说她追踪完的时候，我就跟她说，这次也没事，然后就跟我讲说，那可不可以开一点那个痔疮药膏给她？我本来就想随手开给她，后来我说不大对，我们医生不能够因为病人讲一个说我有痔疮，我就开药膏给你。我觉得我还是要看到啦，我就说那我还是看一下好了，那就好，就上去，我就一看。它就不是痔疮啊，就个花椰在那边啊，虽然没有很大颗，它就从肛门长出来一颗。我一看那个我一个感觉就是那就是菜花。那时候我就很尴尬了，我就想说，我要跟他讲这是菜花吗？因为外面她男朋友站在那外面，我本来是想说应该要叫你男朋友进来一起检查看看，搞不好2个互相传染嘛，对不对？然后可是我就想说，万一进来她男朋友没有的话，那他这颗到底要怎么解释说谁传给他的？我就请他起来，我就说你这个擦那个痔疮药膏可能没有什么效哦。我告诉你，那个泌尿科有另外一种药膏，你等一下去一下泌尿科，他们会跟你讲那个事情。我就这样子要请他们出去嘛，我偷偷跟那个女生讲说，等一下去泌尿科的时候，我会跟那护士小姐讲，叫她把你的那个男朋友挡在外面，你自己进去跟那个医生讲，你可能是菜花。那我就赶快帮他打电话去了。后来那个医生跟我讲，他真的是菜花。那个女的没有另外的性伴侣，可是那个男的，其实之前有讲到嘛，菜花不是一定在有症状的时候才会传染。菜花也有所谓的潜伏期，或是没有症状的时候。虽然没有症状的时候，那个传染力变得非常非常低，但是还是会传染。事实上，她男朋友也有菜花，只是还没发出来而已，就先传给那个女的。可是那女的潜伏期可能比较短，她一下就长出来，而且是长在肛门附近。就这时候不跟男的讲，以后还是会再犯。有啊，后来是2个都接受治疗，因为出来确定了那个女的只有一个性伴侣的时候，大家就敢讲了啦。就之前我们有一个那个50几岁一个那个公司的一个经理他那个礼拜天早上他就固定到那个林口那个地方球场去打球，就他那天可能挥杆挥得比较大力。
他也觉得了哈，可是回到当下没有什么，可是回去的时候他就一直觉得他的背部他很酸痛。那个酸痛是他觉得很奇怪，因为他不是第一次扭伤，可他就觉得这一次怎么特别的不舒服，所以他就自己贴那个扫龙巴士有没有？甚至下午的时候还早上他就很多人自己会贴药布，我自己会贴药布，我们的好朋友，他就贴药布，他还吃了一个止痛药。到晚上的时候他洗澡的时候，他也很聪明，他也知道说第一天受伤不能去热敷他，他还请他太太帮他冰敷，但是很怪哦，就还是痛。他太太跟他讲说，那你如果这么不舒服，要不要去看一下急诊？好像跟你以前扭到感觉不大一样。他说没关系啊，明天早上还有会要开，晚上去的话很晚了。他说止痛药再吃2个，就吃下去就睡觉了。就隔天早上起来哦，他不但觉得背部疼痛加剧，他还觉得肚子怎么样胀起来，有点腹胀的感觉。他想说奇怪，昨天晚上没吃宵夜，怎么今天早上肚子有点鼓鼓的感觉？太太就觉得不对，他本来还要撑着去开会，太太就说不行，去急诊。就来急诊的时候，我们一看就觉得很怪，我们马上给他切电脑断层，一看他就主动脉剥离。哦哟，他就主动脉剥离了。对，所以他一开始的疼痛就是因为他刚开始是上背痛嘛，他刚开始剥离的地方在上面，好，慢慢的剥离到下背去，他后来是下背在痛。他为什么肚子会胀？各位你知道吗？那个主动脉在这边一条会分出去很多的血管，有分布到肠子的，有分布到肾脏的，好，又分布到脑的。好，所以今天主动脉剥离到哪里，你哪边的动脉的供应就受到影响了。所以它是因为它供应到肠子的动脉受到影响，所以它肠子的那个血流不良，所以开始胀气。再下去一点点，可能肾功能都要没了。对，不过他运气很好，就是也不算运气很好啦，因为现在我们的主动脉剥离哦，各位可以知道，我们理论上是这样算的哈，你每拖1小时，就是从你发作开始算，你每拖1小时，你的死亡率增加1%。所以如果你拖2天的话，你死亡率就50%。对，48小时。就48小时就50%了。对啊，所以他还好，他大概就是10几个小时。不过后来我们用支架帮他撑回去，他恢复的就还不错了。所以主动脉剥离这个，那痛是多痛啊！理论上哈，我们背常常在痛，对，那不大，而且好像没有人会因为肩颈背痛就去所以才主动脉剥离。理论上那种痛哈，人家会跟你讲说，就好像你被刀子割到那种撕裂的痛。你还能撑得住的，那一定不是主动脉剥离。如果撑不，你如果是真主动脉剥离，但是很讨厌哦。如果说每一个 case 都是像我们讲的症状这么典型，每一个来背后都像刀割一样痛，我想很少人会误诊啊。可是我们在临床上确实看到很多痛，就是很不典型。对，它就不像你讲的这样，就是真的就是怪怪，所以才说要有警觉，就是跟你以前的痛你觉得不大一样的时候，你最好就来看医生啦。在我们那个比较大的医院，常常会有教学诊嘛，教学诊常常是一个教授带着2个学生去看，那看的是学生不是教授，教授在后面打分数，所以我们要被他打分数的时候就会很紧张，就是我们就会先把这个，比如说今天要看到什么病，我们就去看，然后把这个病该要问什么，我们都问得很清楚，因为等要抢分数嘛，所以那时候我还是学生的时候，就有另外一位同学他先看，那这时候走进来一对，我不知道是那时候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夫妇，就一男一女就走进来，那坐下来的时候，我那个同学就问他说，你今天就某某某小姐，我是谁？会自我介绍嘛？因为平常看病是不会自我介绍的。不过那天因为要打分数，所以大家都很客气哦，我是谁，你是谁，这样讲得很好。然后说，那你今天来看什么毛病？他说，我看一个乳房肿瘤。然后我们想到了，乳房肿瘤对我们来讲就是要分辨这个乳癌。那你要分辨这个乳癌，大家都知道怀孕的次数跟乳癌很有关系嘛。你怀孕越多次，其实对你的乳房就是个保护作用。所以他第一个就问他说，不好意思，那你怀孕你是生几个小孩？那女的就说，我要看乳房肿瘤。同学说，怎么没回答？他说。因为这一定要记录啊！不好意思，那个你怀孕几次生几个小孩？那你就不讲话。那同学说，不回答，又再问一次，你怀孕几次生几个小孩？那男的就说，就跟那个女的讲说，人家在问你，然后不回答。然后他就说，这跟这有什么关系吗？我是看这个人，你一直问我怀孕几次生几个小孩干嘛？然后同学就有点，我说老师在后面，我连都问不出来，可能就0分。他说。没有啊，这个我们是要评断你乳癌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证据呢。你要老实讲哦，这跟你是不是乳癌很有关系哦。那女的就有点紧张，好像被吓到，他说就这样比这样3这样，然后这种同学说，他说没有讲就这样比，我同学就说3次是不是？所以你怀孕3次是这样，然后30次，然后看那个男的就脸色就发青了，就走出去了。就后来，对啊，后来那个同学就开始帮他触诊啊，我看到女的那个脸色都很发白，然后后来那个拿单子给他说等一下出去做一下超音波。然后护士小姐就拿单出去给他嘛，后来就跟我们讲说，那一男一女现在在外面吵架因为那个男的只让她怀孕1次，他一直在问她说另外2次是谁的。路人要多一点鼓励了，我们住院医师已经不晓得帮多少农民伯伯挖过大便了。他们没有家属啊，很多农民伯伯来这边就是他自己，他便秘了怎么办？都是我们医生去挖的。对啊，我第一次看到大便，才觉得原来因为平常自己大便也不会仔细瞄嘛，就冲掉，才知道大便其实有时候这样挖出来还蛮恶心的。你没有帮你小孩大过便？没有换，就是真的农民伯伯那种很久才挖出来，因为你刚开始把那很硬的挖出来之后，它会突然间啪啪啪啪啪很多灰几这样冲出来，像那个土石流一样挖很多，真的还蛮臭的。不过医生都是这样子慢慢圈你进来的啦，对，所以我们希望那个医生的待遇可以再好一点。
没有，其实其实我们医生在行医的过程，其实真的还蛮好笑的哈，因为我们医院有个教学诊哦，很多大型的医院你们可能都听到，就是有很多人喜欢去挂教学诊，因为他知道那一天可能早上只有挂3到5个病人，他可以问很久，所以去挂教学诊的病人，我们都会去跟你讲说，那你愿不愿意来看教学诊？如果你要挂教学诊的话，很多病人他会写一张 list， 他要问的问题。因为他想说这一次他会回答嘛，可以顺便让那个主治医师教学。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就可以得到这么多时间嘛。所以很多人反而会去选教学诊，他不选一般的诊，因为他认为他这样的时间比较多。那时候就是我那时候是那个 Clark， 就是见习医师，我们都要去跟诊嘛。但是刚好其他2个见习医师都有事，只有我一个人，我就坐在他后面，戴了一个口罩。好，因为想说要标准嘛，因为平常其实我自己看门诊也不一定会戴口罩，可是因为教学门诊，所以一切都要做得很标准，所以就戴个口罩就去跟诊。好，我就看到一个那个50几岁的那个人走进来，就开始跟那个主治医师在对谈。他在问的东西，我并不是很有兴趣啊，所以其实也是有点恍神。我就开始看看周围的环境，我就看到觉得那个主治医师那个屁股是有虫，我就看他那么一直这样，很奇怪，就坐也不坐正，然后在那边这样一直这样扭，一直在扭，一直在扭。我说奇怪，这人是有病，干嘛要坐不坐正？就他隔没有1分钟，我就闻到很臭，我就闻到一个很臭的味道。我就想说，哇，原来他刚才在忍，他应该在忍住那个屁，他放屁。但是我不能讲嘛，我就默默的把口罩戴第2层，就是很脏，你知道吗？真的，因为他真的很有用，真的很臭，因为他可能忍很久再放出来那个屁真的很臭，我就默默把口罩戴第2层，因为我坐在他后面，所以我第一个闻到。我现在第一个可能是他自己啊，他不会讲嘛，我应该是后来第一个闻到的，我就不讲话，我就戴住第2层口罩，后来我就看那个病人好像也闻到了，然后就有点怪怪的，因为他本来在念那个问题上面还有10几个问题哦，他才念到第3个，可能真的很臭，有没有？他说哦，我想我今天就到这边就好。就他走出去，然后我想今天就到这边就好，他就出去，然后后来那个主治医师就跟那个护士小姐说，那个病房找我有点事，我先上去一下，下一个等一下再进来，就走出去。那个护士应该也闻到了，他就说你有没有问我说，因为那主治医师出去嘛，他说你有没有闻那个怪？我说有。他说帮我跟出去看看他去哪里好了。因为之前我就有个病人，他就这样子哦，他40几岁哦，因为现在外面的健检很发达嘛，而且大家都做很高阶，他动不动就做电脑断层，不是像以前一样，可能只是抽血、做超音波，不是，他整套都做了。做完之后，那个健检报告跟他说，他胰脏的尾巴有个2公分的肿瘤，就叫他到大医院来看。他就拿那个报告跑来找我，我一来我就说，看起来好像还好，不过他很担心嘛，我就好没关系，那我核磁共振再帮你做一张。扫完之后，我就对着他的电脑断层，对着他核磁共振看，我就说，我觉得这个95%是良性的哦，这个我们3到6个月之后再扫一张就好了。他就说，可是他非常的担心呢，因为你们一直在节目上倡导说，跟我们讲说那个胰脏癌哦，要是没有早期发现哦，那个之后大概半年就会挂掉。他说这个东西，他说会不会是老天爷给我一个警讯啊？我好不容易做一个健检，莫名其妙发现，结果你就叫我等3个月，万一他真的是癌症，3个月之后便不能开怎么办？你们要不要负责？我绝对不会跟你讲100%嘛，我只跟你讲说，可是你这样开进去真的，因为就算再简单的刀，你开进去胰脏那边拿掉，还是会有一定的并发症嘛，对不对？而且你有事没事干嘛把你好的器官拿掉一半？这样对你也不是很好。我就跟他讲可能会有并发症的风险啊，他就跟我说没有关系，他很勇敢，他愿意承担这个风险。我就心想说，这个人怎么怪怪的？因为一般来讲，我们这样跟他讲的时候，会有点迟疑嘛。我就开始想说，这个人怎么有点怪怪的？我就给他点开，我就把他看一下他以前的病历，就发现他以前常常在看精神科。我就越来越不想帮他开。我想说，这个人真的有点很难劝嘛。我就说，如果你要坚持开刀也不是不可以啦。但是我跟你讲哦，那个胰脏哦分那个头、中、尾。好，我说不好意思，我是专开头部跟中间的，那个尾部没开过，尾部是另外一个老师在负责的哦，我帮你转给那个老师看一下，好，他就在明天就有门诊帮你转过去，因为我这个老师超级会拒绝病人，我就转过去，后来那病人真的就被他拒绝了，因为我们都认为这个是不需要开的，可是病人非常坚持啊，当然可以帮他开，我是觉得怪怪的，我还是觉得他不要。就遇到一个病人哦，他才30几岁哦，当时他来急诊室的时候，他就是肚子痛已经5天了，他其实前5天是闷闷的痛，这2天是很痛，可他一直忍，我不知道他在忍什么。那天晚上是被他妈妈带到急诊室来，到急诊室来只是血压没有很高，只有70几而已。他说我想说一个这么年轻人怎么整个腹膜炎这么严重，而且还可以痛5天。对，我们第一个想到是癌症，后来想说，因为癌症才可以痛那么多天啊。他一般如果是那种肠胃穿孔通常很痛嘛，很快他就会来了。对。可是那时候我们去做电脑断层的时候，看到上腹部确实很多的空气，自由空气嘛，
就是肠胃道里面空气跑出来，所以我们确定他有肠胃破掉。可是我们不晓得是癌症还是什么，因为以他的年纪，理论上应该不是癌症了，才30几岁，不大会得癌症。看肚子里面一大堆那种食物的残渣嘛，对，就看他胃破了一个4公分的大洞，哇，很大啊，因为他生很久，这个4公分的大洞。那时候没办法，因为一般的那个胃溃疡哈，我们只是稍微缝一下就可以。对。可他因为洞实在太大了，我们直接缝好像缝不太住，而且周围组织都烂掉了，所以我们就只能去把他胃切掉了1/3，快到2/3整个切掉，整个重建。直接缩胃。对，也算缩胃了，会变瘦。对，所以看到说其实可能因为他真的很年轻啊，所以他恢复的也是蛮好的。他第2天就排气了。所以妈妈就很高兴了，因为那时候我们开刀的时候有请他妈妈进来看，跟他讲说，哇，你看这里面那么脏啊，所以这个他现在血压不是很高，所以可能开完刀之后，这个有一定的危险期啊。可是没想到他恢复的这么快，就整个就松懈。对，第3天的时候，他那个病人本身问我说，啊，我现在已经排气了，是不是可以吃东西？我说当然不行啊。我们常常被病人，你们常常觉得很奇怪，说为什么我们开完肠胃道手术就不能吃东西？其实有2个原因嘛，因为你开完刀之后，你那个肠胃蠕动很差。对，你再吃东西，你只是会胀而已。会胀，为什么要这样子啊？第2个是。我们那个地方帮你切掉重建之后，那个东西是新的，一般来讲愈合要5到7天，所以我们基本上第5天到第7天，就是没有过1个礼拜之后是不会让你去吃东西的啦。因为吃东西的话，东西从那边一直经过，万一那个还没有长好，不是一个小漏洞，东西会跑出来。对，所以他第3天的时候，他就因为他实在恢复的很不错，可能体质真的很好，到时候他想很饿。因为他肚子一直排气，他妈妈就问我说他可以吃东西吗？我说不行啊，不是跟你讲过要1个礼拜之后才能吃东西吗？最快。我1个礼拜之后才让你正式吃东西。不过如果你恢复的好一点，我可能第5天、第6天就会让你喝水了。我就请他先等一下。我说不行，就下午的时候，那个病房小姐就 call 我说，江医师可不可以来看一下？就跟我说那引流管本来很干净，下午突然出来一些像食物的东西，菜渣，就跑出来了。对啊，然后病人肚子开始又在那边叫痛了，他就赶快请我去看。我就想说，我第一个感觉是我以为是我手术失败，他漏掉了，一定是怎样？我觉得是手术失败，因为病人肚子又在叫痛，我就过去看。肚子真的在痛，我就说，怎么会早上看还好好的，怎么下午就这样？我说你有做什么事情吗？因为一般来讲家属就是他们看到这个病的状况改变的时候，通常家属跟病人通常会先质问我们说怎么会这样？结果去的时候他没有，反而一副就是好像很心虚的样子。我就说偷吃被抓到。我就说这个怎么回事？我就说你是有吃东西吗？他妈妈才很不好意思说他。因为他儿子一直在叫他逼他，所以他就下去买了1碗稀饭给他吃了。所以吃到可能才第3天就整个露出来了。像麻醉科也是很恐怖，像我们每次开完刀，你会觉得很奇怪，开刀当中一定是最危险嘛。可是为什么开完刀之后要把你摆在恢复室摆2、3个小时才让你回去？因为那个时间你很容易出事，非常容易出事。之前我就开过一个甲状腺的病人他是一个甲状腺癌症的病人，其实那个很严重，因为甲状腺癌症不是像你开完刀就没事，有的甲状腺癌症会吃到那个气管，你的气管会整个很软所以有时候开完刀之后被你拿掉之后嘛，因为你开刀的是插管插进去嘛，所以那个气管会被你撑着，可是你开完刀之后那个气管会软掉，你一拔管，所以气管会整个扁掉，有时候会这样子，整个病人会突然间黑掉。那个病人我们就是这样子，我们这样开完刀，那病人70几岁了，他甲状腺的癌症非常严重，所以他整个气管都侵犯到了。我们开刀之后很小心的这边拨，把它整个都拨干净了。好，拨干净之后，手术还蛮顺利的。那个我们也是那边看了半天，然后那个麻醉科医师评估了半天，说觉得他可以拔管，因为我们觉得本来是要直接转交病房，后来看到他手术的过程整个好像都不错，我们就试着把他管子拔掉。拔掉之后我们也很紧张啊，就是摆在那恢复室嘛，我们就隔15分钟我就过去看，那时候我在开刀，隔半个小时我就下去看一下他，因为我很紧张，想说他会不会出事。对，就看了2、3个多小时都没事了，我们就想说没关系的了，好像恢复都很不错，下个小时就再1个小时没事就让他出去了，就那时候我准备要下班了，就想说要走了，哇塞！走到一半就被扣回去了，病人在恢复室整个就黑掉了，紧急又在插管，原来他气管后来还是整个扁掉。